惯性支撑，看哪一条均线？10日均线。你看这边是手指，你看这边10日均线曾经微幅的跌破哦，但是赶快站起来之后又再怎样往上大涨。这边也曾经在10日均线这边盘中跌破，再度震荡，只要守住，还是可以再往上大涨。那么今天这个状况也是一样。昨天的早盘开盘就跌破10日均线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最后发生什么事？开低走高，又重新站回来10日均线这种地方，所以10日均线。会无语。